理想中的洗碗方式是：小爱同学启动洗碗机，没问题。智能互联，操作简单，想怎么洗就怎么洗。智能食污，精准投放，告别反复添加。5重喷淋，720度净洗，怎么洗都干净。除菌率高达99.9999%，防止病从口入。烘得干透，自动排湿，团体清爽无异味，持久清新，出差归来随时用。一次洗净锅碗瓢盆，洗净烘干双升级，体验非凡洁净。智能洗衣完成。没错，这才是我理想中的洗碗方式。